今天做好吃的芒果糯米糍，做法简单，一学就会。120克糯米粉，30克玉米淀粉，40克细砂糖和180克牛奶，搅拌至无颗粒状，待保鲜膜粘口。上锅蒸半小时左右，加20克黄油，抓至黄油被吸收，揪一块压成饼，再将周围捏薄，加芒果，像包包子一样收口，整理成球，裹一层椰蓉，糯糯叽叽，糯米糍就做好了。